知道是重的还是咋回事。零下41度了，极寒天气要时刻关注到温度的问题。本次漠河东标试验，我们针对整车的各种应用场景，对燃料电池进行了多工况下的冷启动，以及整车动力性跟随，以及燃料电池系统热管理的标定和验证，确保整车在-30度环境下能快速响应与启动。在-30度到-40度的低温下，我们的 H49呢，通过 WPTC 的主动加热与智能算法控制，确保了车辆的高效制热。同时呢，利用燃料电池余热，通过特殊结构导入到座舱，快速升温，降低能耗，实现了低温经济性和舒适性的完美结合。我们的 H49车型呢，它采用了一个分布式驱动的架构。当车辆行驶在这种冰雪的路面，也就是极打滑的路况上呢，可以通过我们软件层面上的控制算法和策略，大大降低了这种极易打滑路况给我们车辆运行带来的一个影响。海纳百智，一动会。